迪迪啊，你不让你爸进，妈妈的东西还没拿进来啦。啊，东西拿进来，好放。还有一件衣服，还有一件衣服。快乐池塘在中央，梦想就变成海洋，无敌眼睛大嘴巴，同样唱得响亮，结果一双小翅膀就能飞向太阳，我相信奇迹就在身上。不给大飞，老是给你吃大飞，不给大飞，大飞不让吃大飞啊！给哥哥吃，你身体不好，你给大飞。又生气了。啊，可以。生病了还想着大飞呀，弟弟啊！哎，弟飞，你俩昨天晚上谁在沙发上睡觉了？谁上沙发了？是你呀，弟弟。妈妈给你买的窝，为什么不上窝上睡呀？啊，大飞。啊，大飞在那个窝上睡的，啊，他又上这个窝上睡，两个窝他都站着，你没有地方了是吗？啊，是啊，啊，啊，所以你就上沙发了是吗？啊，轮胎，咱俩做个游戏啊，先闻后猜，闻一闻，啊，再闻一闻，好了。准备开始猜了啊！轮胎，我问你，你刚才闻到的第一个是什么？你去摸一下。滚犊子！不是这个，臭不赖。啊，这轮胎，别演了，分你一口。怎么了？怎么还不吃？啊，你嫌弃他吃过，你要吃那个是吗？你要吃新的吗？啊。我就咬了一口啊！啊，嫌弃你啊！哎呦我的天哪！啊，我好好好！弟弟，哪一个是小橘子？哪一个是草莓？哪一个是香蕉？妈问你，弟弟喜欢吃红色的水果，你知道是哪一个吗？啊，草莓，给不给弟弟啊？给不给？啊，给。那我吃个香蕉，你给不给我？给不给？啊，不给。呀，这是爸爸妈妈今天给的红包啊，这是你妈给的，这是我给的，你要哪个？啊，要妈妈的，要妈妈的红包干啥呀？啊，买玩具呀、啊。那爸爸那个呢？啊，那个给谁？啊，给大飞。给大飞买什么？啊，给大肉肉嘛。你喜欢玩具是吗？啊，是啊。弟弟，今天是5月21，你想对谁表白呀？啊，对大飞，你想对大飞飞说什么呀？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弟弟啊，卖萌，挽胳膊，撒娇，装无辜，挽胳膊，撒娇，挽胳膊，撒娇，好棒。觉人生已经达到了高潮，好嗨哟！感觉人生已经达到了巅峰，好嗨哟！感觉整个世界只有我在摇。我轮胎，我摇马，我摆烂，真是一绝绝人，从此就不投降，要慢慢发帮。找你们半天，你们仨跑这结拜来了是吧？拜完了吗？说说吧，谁咬的？
哎。